永远啊，不要做这样的傻事儿，就是给那些没有经历过这种事情的人讲道理。你会发现啊，你越给这些没有经历过某种事情的人讲这方面的道理，他们的表情都是呵呵。比如说，你给年轻人啊讲这个职业、讲社会、讲工作当中的一些事情啊，讲创业当中的一些规划，他们总是在想，呵呵，呵呵，意味着什么呢？意味在骂人嘛，瞧不起你嘛。潜台词就是，就你这种德行，你还给我讲道理呢？有没有这样的？有吧？为什么听呢？是没办法不听，是还没有能力骂你，就是这种状态。所以千万不要给任何一个没有此种经历的人来讲这种道理。你给一个实体店的老板，你讲互联网，讲不通的；你给一个创业者，讲商业模式，讲不通的；你给一个年轻人讲职业规划，讲不通的。他们要么认为这件事情是个鸡汤，要么就会反问你：你是个啥？你牛逼呀！哈哈，要么就说：嗯哼，呵呵，都是这种。他们最好的奖励就是教训，教训越大越痛，他们会越爱你。你只是需要给他点拨就行了，点一点。这种点一点是什么呢？是如果他遇到了这种教训，你还在他身边，他一定会像一个孩子一样，来什么呢？来感谢你。你不在他身边了，他也会怀念你。但如果他没有得到这次教训，他永远不会理解你今天跟他说啥了。你是不是他的贵人？他还没准还认为你吹牛逼呢。你看啊，如果按照这个逻辑，我给大家拍了这么多短视频，我只是点一点，每个短视频4分钟、5分钟，我怎么会点透你10多年的人生的经历和感悟呢？那很多人就说了，说我用我10多年的感觉来批判一下你这4分钟，这就是什么呢？这就是呵呵，他在问你，他在质疑你。所以，我们很多很多的好人好事儿都在浪费在了一些没有经历的人身上了，所以才有了徐峥老师在《我不是药神》当中的这样的一句话，经典的台词叫做什么呢？叫做"没有真正经历的，他不配被理解"。你跟他讲什么道理呀？是吧？最好的道理就让他干，让他干到了头破血流，他自然而然就听话了，特别是年轻人。其实这个道理也可以理解啊，比如说我们作为父母啊，我们来教育我们的孩子啊，我们就在想，你年轻的时候你听你爸妈话吗？说你爸妈不要你早恋，说你高中生你早什么恋啊？你大学你早恋也不晚啊，在大学你早什么恋啊？你找到工作再恋爱也不晚啊，那个门当户对呀，那真的是生活啊。说你找个穷小伙子，是他爱你，那也未必爱呀，他有什么资格来爱呢？这些都是父母的一些观点。但是孩子就不听啊，他总是反着来，甚至在报志愿上，甚至在学习上、找男朋友上、工作当中、性格当中都是拧着来。我们自己家的孩子和亲人都出现这种情况，那你说我们每天还给谁讲道理呀？所以有些时候啊，很多人说红鹤，你就给大家讲道理啊，我从来不好人为师，我没那个病，我没有那个当老师的病，我认为老师是一个特痛苦的这样的一个职业。况且你们还没给我学费，你们也不会认我为老师，那我干嘛要讲道理呢？我讲的就是生活当中的真实和生活当中的教训和总结。你会发现我所有的短视频都是这样的，我从来不学某一些什么教主啊、牛逼人物啊，你听我这个课你就能年赚100万啊，互粉吧，你这个就能做好自媒体，就能够百万粉丝，你他妈都没有百万粉丝呢，你吹什么牛逼啊？但是我就是淡然的，你说我好也好，说我不好也好，当然我不成功啊，但是说我比一些人成功就可以了，我在做我自己的事情，我每天分享的都是真实的，我身边发生的，我每天失眠感受的，我对我人生的总结。如果你认为喜欢呢，你们就点个赞，分享一下；如果你们不喜欢，认为没有道理，你们也可以骂一句。但是喜欢还不喜欢都无法影响我做人的原则，我做事的风格啊，这就是我嘛。这段呢，就送给所有的那些正在试图给你身边的朋友讲道理的人，咱不干这个傻事儿啊，没用的。你爱他，他也不会珍惜你这个爱的。什么时候他痛了，你再给他安抚一下，仅此而已。闺蜜之间、朋友之间、合伙人之间都是这样的。还有，不要跟你
年纪小的人谈道理，要跟他谈发展，不要跟你年纪大的人谈人生，你要跟他谈未来。我是红客，每天给大家分析和分享有关于创业营销相关的事情，每天八点半我都会在今日头条西瓜视频给大家直播，希望大家前来捧场，谢谢。